哎，加密呼吸，嘿嘿，你的呼吸老师来了。加密呼吸，带你领略变成大小事。加密呼吸，带你每月获利无数次。加密呼吸，带你顺利如此，不再如此，日复一日快乐如此。我们搭子满满屋子。加密呼吸，带你领略变成大小事。加密呼吸，带你每月获利无数次。加密呼吸，带你超越牛市，往返熊市，不论何时，我们阻止一起创造美好故事。OK， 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先看比特，比特这边呢，一直没有办法有效的去突破六万九。也就是这边。一直期待着它的日线要站在这条黄线上。今天这一根不知道有没有机会。不过晚上那一个又打破了原本我觉得一片大好的情势。这边呢就要小心，假设它真的没有要上去，又要往下走的话，那这边一定会被跌破。然后虽然我们画的这一条的压力线被突破了，在晚上的时候，可它这个跌下来这个动作会让我想要画另外一个东西。如果要把上涨用的在工商时间到了，加密胡氏套餐如下：第一种终身或年费直播权，第二种 Bybit 直播代单，第三种家教班，第四种初阶班，第五种中阶班，第六种现货班，第七种网格班，任君挑选，任君选择，加入加密胡氏，带你走过币圈大小事，关注市程，带你走过交易日月星辰。Nice。好，这是以太，那这比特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以太。那以太这边呢，就一脸很有要涨月线下影线的 feel 了，然后配合这边。他并没有成功拉回38000以上，然后晚上在这么关键的地方做了一个这个动作，我是希望可以弹啊，但是这个地方我觉得有点危险。好，待会铁定会来再测一次黑线这边，高几率铁定来测。那假设被吓破的话，又怕来这，然后来到这边之后呢，就是可以说是只要这边破掉，就一定找这边。然后我最不希望的是这个，拜托别这样，就是变成，如果是这条路线，就变成去来找这一区了。然后如果要把它破掉的话呢，就会来到3429到3363，甚至3259。对，这样子要大喷，时间又要再往后延了。不过这样子的路线呢，会配合什么？就等于说，你像配合 S1 文件过与不过。是六月中之后才知道的事情，所以说不定以太还是会来等这个时间，所以这边再继续盘，盘到大家受不了，所以还是要在3624以及这一根针的下方都要去注意一下，有没有可能被打到？目前这样看感觉有点危险，因为那个系统美股系统修复好之后呢，应该就要拉上去，可是它晚上拉上去之后呢，现在又掉下来这么大一根。如果待会再撞，还会再拉得上去吗？就开始有点怀疑了。
然后目前这个看起来是有点不妙，有点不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以太币那个跟比特的市占率。来这边做了一个像 M 头的东西，所以代表它去突破这边压力失败，然后这样下来。那下来之后呢，会碰哪里比较合理？我觉得碰这一区，尤其下方这条黄线会更合理一些，这个会更合理一些，就等于说来回踩一次这一段颈线，然后并且呢把这一根给踩掉，踩掉之后呢再度再上来爆气，所以以太的上涨也许真的还有得等。晚上那个没有办法上去，然后结果就遇到了巴菲特的事件。我真的觉得庄家很厉害，他们都会在就是非常巧妙的时间，然后做出这样子新闻面的东西，非常巧妙。晚上比特突破，以太则是去打3838、3853的那一个前几天盘整区的前高，然后结果一打到跟一突破，哇塞，新闻就出现了，牛逼，真的很厉害。OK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吧。然后 Portal 记得那一个要止盈一半哦，因为它已经达到 WD 的止盈价位。好，就这样，各位拜。我怎么觉得刚开始啊？Thank you for giving me passion and determination. You bring man and man inspiration to our generation. You are the very legend. I will never forget what you've been teaching me. I will never forget how you've been cheering me. We'll always remember your legacy. That is the mind of mentality.